大家有没有听过灯塔工厂 （lighthouse factories） 这个词汇啊？其实它是一个象征着世界智能制造最先进工厂的殊荣。业者呢，他们要做到这一点，他们必须采纳和整合人工智能 AI、机器人、物联网、大数据分析等等的这些技术，把它们都引入工厂，让产业迈入这个工业 4.0， 才能够被世界经济论坛把他们列入灯塔工厂的名单。截至去年12月份呢，全球其实只有153家工厂符合这个智能制造的最高水平，成为制造业工业 4.0 的灯塔般的存在。那这100多家工厂里头，包括了韩国一家著名的电子电器品牌，他们从2017年开始就在韩国釜山毗邻的昌原市打造高度自动化生产的智能园区。因为符合智能化生产、企业收益显著以及能被其他企业借鉴等原因，获选成为灯塔工厂。新闻报报看团队黄介琪和叶嘉乐早前也受邀随行到韩国这家灯塔工厂，窥探他们如何导入新技术实现自动化生产，一起跟着镜头去看看。一台台的自动搬运车精准地将产品原料运送到指定的生产线，让机械手臂生产与完成组装和包装工作，实现大量的自动化制造。这是韩国著名品牌在釜山周边昌原市的一家智能园区，单单工厂内的一条冰箱生产线，同一时间就能制造出58种不同款式的冰箱，一个小时可以制造260台，不止效率提高，也节省了人力成本。LG implement smart system in its production line to enhance operational efficiency, promote environmental sustainability, and maximize workplace safety. LG Smart Park shows 70% increase in productivity and a 70% reduction in defective product returns.像是极度考验师傅手工技术的焊接，机械手臂也能够精准完成，降低出错率。员工只需要远程操控和数位化管理就好了。除了在生产线上技术创新，他们在产品上也与时并进。仓储物流业的载货机器人、送餐机器人，再到汽车零件、车用感应器技术、电动车充电桩等等等，这些都能够在韩国首尔马谷的品牌科技园区内看得到。来自大马的媒体团参与了他们即将在大马落地的租赁电视、冰箱等等八样产品计划的会议之后，戴上耳机走入科技园区的产品展示区，窥探他们的研发新技术。像是眼前这个全新的 AI 芯片，搭载在电视里就能够实现无线传输技术，也可以 AI 语音声控打开电视。还有适合都市生活的室内种植箱，能够调节温度，精准分配水分，靠着一台手机就能够一键搞定，时刻监督农作物的生长。而家里的设备连上物联网之后，生活大小事如今都能够透过手机的应用程序打点，从窗帘到灯光，或者是电器运作出了问题，也可以及时查看，找出问题的源头。我们还有这个 energy monitoring， 顾客可以知道到底它的用电量是多少。他们发现了水机有问题，他们可以先做一个 smart diagnosis， 就是自己去自我检查这个水机，他就可以知道它到底有什么问题。